只报告三件事，只报告三件事，请大家听清楚，让我说明白。第一，当赖清德说出中华民国是灾难，中华民国宪法是灾难的时候，他已经没有资格参选中华民国总统，大家说对不对？对。没有中华民国的保护，没有政府的照顾，一个矿工的小孩怎么能当上中华民国的副总统，然后现在来准备参选中华民国总统？这是吃中华民国的饭，砸中华民国的锅，断中华民国的根。我们全力用选票唾弃赖清德，好不好？第二件事情，所有支持柯文哲的好朋友，请你听清楚，支持柯文哲不是好不好的问题，支持柯文哲是赢不赢的问题。今天侯友宜、赵少康的选票跟赖清德、萧美琴的选票极有可能在10万票之内就会输赢。2004年连战跟陈水扁选举，最后陈水扁赢得29000票，不到3万票。今天只要再一瓶矿泉水灌到侯友宜、赵少康的嘴巴，他们就活过来赢得这场选举。结果一大堆一桶一桶水往柯文哲那里倒，重点他不会赢。亲爱的柯文哲的支持者，请你把选票回流给侯友宜、赵少康，好不好？所有的枪都有两种，一种我们在运动比赛的时候砰一声，所有的选手开始往前跑，声音很大，没有杀伤力；另外一种没有任何声音，狙击手的狙击枪，砰，直接打到敌人的心脏。柯文哲的这场选举是空气枪，非常的热闹，但是不会赢。亲爱的柯文哲的支持者，再一次拜托大家把选票全部转回来，好不好？好，集中选票，集中选票。第三件事情，在这里正式呼吁郭台铭董事长，请你回头吧。你是全台湾的首富，是成功的企业家，不要因为个人的爱恨情仇，在这一次保护中华民国最伟大最重要一场选举，你让自己缺席，你让中华民国输掉这场选举，你算什么？你应该把自己提升，从一个成功的企业家提升一个伟大的爱国者，好不好？郭台铭董事长曾经被爱过，可能也被恨过，也爱过别人，也恨过别人，这些都不重要。2020年，我们一起参加党内初选，他输了，我赢了，他一样对我造成伤害，所以后来道歉，我笑一笑。亲爱的郭台铭董事长，以及所有郭董事长的支持者，请你听清楚，在中华民国这面旗帜之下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渺小不足为道。这是一场中华民国国运最重要的选举，拜托你不要缺席。如果因为你的缺席让侯友宜、赵少康输掉选举，你一定会后悔的。人的一生很短很短，几十年就过去了，让你生命最后一刻用你最后一口真气、最后一点力量，立刻回到台湾，全力来以捍卫中华民国，支持侯友宜、赵少康，好不好？亲
亲爱的桃园乡亲，所有海内外所有的好朋友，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责任，拜托从桃园开始，我们一人一起保护台湾，政党轮替，人民胜利，好不好？我最近试了一个东西，真的很有用啊，所以要分享给大家，那就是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。吃了两三天，真的有明显的感觉，最主要就是睡眠的品质变好咯。那你知道这个睡得好呢，整个人工作就可以更加的专注，当然情绪也就变得更好了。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我才认识了这个克菲尔益生菌。它是由多支菌种益生菌所组合而成的，不但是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的正常运作，而且呢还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非常的强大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把它叫做神仙的礼物。而您知道吗，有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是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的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总的平衡，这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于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，真的是很有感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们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轻轻松松，没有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也记得输入推荐码，有额外的折扣哦。